988街头大人物，我们依然有安牛出现在我们的节目里头的，先跟我们98的听众打个招呼。Hello， 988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安牛。OK， 那昨天呢就谈了很多安牛老家的事情了，那今天我们来谈谈安牛的一片蓝天。那出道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自己会红起来？没有。而且那时候本来要到美国去念电影，电影本来想去念电影，然后因为 AK 出那时候爸爸有没有告诉你说我有这个2000美金，然后你就出去？没有，我爸是说打算让我去念，就爱念什么就爱念就念什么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已经是规划好了，找好学校还是怎么样？对，学校都找好了，然后后来有机会出专辑嘛，个人专辑，跟诱惑太大了，专辑比较。不要来的实际，对不对？那个时候也没有想说实际，那时候18吗？十九了，快二十了。专辑耶，而且那个时候但是唱歌耶，你的兴趣那时候是电影啊。可是我觉得唱，我觉得可以放很多自己的想法了。然后我的歌凑一凑，好像也够了。OK， 然后就去录专辑了。然后所以身边的人那一个游说也是非常的重要，对不对？那时候另类音乐人也没有太游说，我很快就答应了，就范了。OK， 然后乖乖就范了。那时候是完全没有会觉得自己会红起来，没有想，只是一个好像学生歌手，然后有机会发个专辑。对，而且那时候最厉害是光人品冠嘛。对，我记得有一次去。PGRM， 对，第一个很大型的表演是 PGRM， 然后就我去唱歌，然后唱对面女孩看过来，然后就有歌迷在下面喊我的名字这样子，可是手上拿了光蓝品冠的牌，白痴，然后他们就跟我要握手，然后我就好像电视上看到歌星都是这样，然后就学他们握手。这样子啊，OK， 所以那时候是蛮享受那个时候，没有想太多，刚开始的时候没有想太多，但其实我不太适应一开始的时候，因为非常的，我觉得非常的累，而且那时候988刚开始开播不久，对，得名啊，对，官发啊，对，官发还，我记得官发还，不是得名给我看，得名是不是那个海螺幸运奖的主持？对，官发还给我看那个。你们电台讲话的时候会有一个图表吗？那个叫什么？那个 graph 啊 ，graph 对，他说，你看，一般上人家讲话是这样子的，维持，对，维持的，好像跟你讲过这个故事了吗？没有，因为前辈都会告诉我们是这样子的。是的，然后他说，阿牛，你看你讲话是一段一块一块，断了一块一块又一块的，所以那时候有特别的训练吗？就是说也没有，那时候上电台节目，人家问你东西好像不太会答这样子。会啊，开始的时候会啊，不太会答，然后我也很难受，但是自己不懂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后来发现没有解决了，你上多了自然就会。也对，而且你跟业内的人熟悉之后呢，大家都会对你很友善，就不会特别的挑剔还是怎么样。也不是挑剔啦，那只是就是在教我，而且你在开始的时候会难受，久了你就整天在一起，你会被训练得讲话很快啊，然后对啊。那时候经理人有没有帮你？那时候你其实有了，我觉得另一人他是我觉得他是都是我的师父，那都教我很多很多的东西，然后从生活到很多心理建设上，我觉得他们是我的，始终是我的恩师。但是他们因为也不是主流的歌手嘛，那个时候。所以是所以叫另类音乐人。对对对，他们已经标签自己了。都叫另类音乐人了，你还要讲他是主流的歌手？他不是。那你叫他怎么办呢？对，所以那时候他们所教的，跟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可能是台湾他们或者是香港他们所训练出来的歌手的分别是有不一样。我觉得他们一直提醒我一件事情，就是你永远要记得做回自己，因为你是世界上唯一的品牌。然后你的脚这么短，你的样子这个样子，牙齿歪歪的，那就是你，那你不用想太多。然后后来我才知道说，就是说你不用学刘德华。对啊对啊，因为刘德华还要学我也学不到。也对。那你觉得安牛最红的时候是什么时候？你自己本身觉得，我觉得在中国的时候吗？我觉得
最红的时候在以后，在以后，以后会更红。那以后会更红。到目前为止呢？到目前为止最红的那个，我觉得那个年代，对面女孩吧，那个时候，然后另外一个时候是桃花的时候。桃花时候还蛮，桃花时候真的还蛮，因为桃花在07年上了中国的央视的春晚嘛。然后我发现上了央视的春晚之后，你在全世界只要有中国人的地方，他都知道，包括在沙漠的一座山上，他只要家里有电视机，他都会收到 CCTV One， 他都知道你是阿牛。那时候我就知道，天涯海角，我再也不能做任何坏事情。所以为什么那么多艺人要争取上春晚，就是这样的原因，因为他们可以少努力很多啊。那个宣传只上一次， 我觉得是很幸运啦，我很幸运，因为其实我上两个收视很高很高的，一个是春晚嘛，然后春晚，而且我只唱了一段，大家都知道你唱了一段，然后另外一个是很伤心的去上了，就是08年的那个赈灾的汶川地震的时候，然后那时候刚好央视有一台节目，然后我们就去唱帮他们筹款。哇，那个太难，那个上的时候是很难过的。他就带，因为我之前都是看电视的画面，看电视的画面，我那时候在中国国内还是有一些宣传啊什么。我每天就在机场或者酒店开电视，我就在哭啊，因为你看那个画面太难过了。然后到了现场，就看到两个小孩很可爱的，然后你在现场看着他在前面讲说，他们在上课上了一半，老师突然叫他们跑，他们就跑出来了。他们在转头回去看的时候，他们背后的不是老师已经，他们背后的那栋大楼已经变成2米高的一堆瓦了。然后他们就哭了，然后你就完全不能，对，我们就完全不能。然后我记得那天我是坐在王菲的旁边，然后因为跟王菲还有陈奕迅啊，王菲陈奕迅还有杨乃文，我们五个人一起上去唱一首歌。然后后来才知道那个是也是一个收视率很高，因为那一天晚上所有的电视台只播那台节目。但是那其实我一个很伤心跟很心碎的一个很深刻的记忆。OK， 那在你觉得就是蛮不错的时候，蛮红的时候，有没有迷失的一个时间，就是会不会lost 了？其实每天可能我听过很多艺人说，他早上起来，我今天在哪？就做宣传，可能做到这样的一个程度。迷失倒不会，只是说那个时候我最辛苦的一件事情是因为其实我一直到最近才去承认说我自己离婚了。然后但是这个事情其实已经很久了。那我相当相当难过的这件事情是我那时候没办法说这件事情。为什么？一开始我不好意思说，我觉得这是我人生一个很大很大的失败。而且你曾经有过一个家，然后这个家就没了，然后那个空洞是很大一个的。然后我会觉得那是一个很，我觉得那是一种漂泊，而且我没有办法跟身边人说。然后当然本地媒体也知道，他们有时候问我就尽量的不去答，因为一开始不说，后来不知道该怎么说，因为太久了，因为久了，然后不知道该怎么说的时候，每次你绕到这个时候，我都会头皮发麻，然后会冒冷汗，然后很紧张。然后后来是因为小孩的关系，我后来才略略跟他谈到这件事情，然后我觉得我没有解决到这个东西之前，我不想去说这个东西。那后来被新加坡的那个林老板出卖了，都是他开始讲了。那我觉得也好，但是他为你找了一个出口我觉得，就是起码你现在可以很坦然的再聊这个事情。我那是逼我找了一个出口，姓林的你给我记得。那小孩是知道的吗？其实小孩知道，小孩都知道。那我跟他聊过，然后他也很淡淡的就说没关系，我现在很好，我们现在这样很好。然后他可能太小吧，我没有去跟他很深入的聊什么。另外呢，你
就是前任太太的那一方面，他是完全让你做主。其实我们很好，就因为我真的发现后来我们就是没有真正生活，我们就在一起了，然后所以生活上我们不太适合在一起，然后反而分开后有了一个空间，然后有了一定的时间，我们去好好回想，那就会珍惜很多东西。那我现在跟他如果有人问我我现在怎么看他，我觉得其实我的前任太太他不是我的朋友，他也不是什么，其实他是我家人。那有什么事情我还是会像家人一样的照顾他。那其实他已经是我的家人，因为他是我孩子的妈妈。对，那他有事情他会没人找了他会来找我。然后我其实有什么事情没人找了我也去找他，所以还蛮好的。那我们他定期回来看小孩，那我们会聊聊这个东西该怎么样，然后也会聊聊说你最近怎么样啊，你的生活怎么样，在做什么。你的家人呢，对于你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他们怎么看？我其实没有太跟我爸聊过，但我知道我爸其实是很伤心的，因为他很疼孙女吧，就是疼，对，疼，最近哈，因为孙女长大了，所以要小心看着他。最疼的是孙女，然后这个孙女现在最叛逆的是他，两个人藏在家里，为了那个鱼，我看到的鱼比较大条，还是你看到的鱼比较大条？两个人吵架，而且吵得很认真的那种。当然了，我觉得是跟他成长的过程啊。那我爸也好玩，爸以前他没时间管我们，那现在他就管孙女对。但我觉得我爸对我的这件事情，应该很长一段时间他也很难受吧？我觉得我。应该我爸妈都蛮难受的这件事情，我想没有人会好受。那这也是我一开始，但是这个决定是谁做的啊？是分开的决定？我觉得是一起吧。对，因为后来实在两个人都很辛苦，然后是慢慢分开。那个关键是生活的理念不一样。关键是我觉得不能再这样下去了，大家都太辛苦了，然后就为了小孩所以一直没分开。可是后来我觉得当然他有很大的一个伤害或者什么，但是我后来觉得我们父母自在比较重要。我后来才发现呢，当我跟我的前任太太的关系很好的时候，他其实是很自在的。我们还是一起吃饭，那我们一起吃饭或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是很就是我很自在，他很自在，然后他女儿小孩会变得对对对很轻松。我不是在教大家什么，只是觉得如果因为当硬在一起的时候会很紧张，关系我没有吵过那么多次架，我没有在生活里有这么多的架吵。那我觉得到后面其实是我觉得不行啊，我觉得再这样下去不行啊，对，曾经在。生活上就是在这个婚姻上可能会有低潮，在你的工作上面呢，你事业方面有没有成绩？其实那时候是一起来的，就是婚姻跟工作上面对一起来。那时候 为什么会这样子？那时候我觉得是一个，这个应该跟命有关系吧，命盘没有，我觉得差不多吧，一起来的，一起来那几年，对，婚姻也不是很顺利，然后工作他们会有互相影响的，会。原因啊，互相滚雪球般的，就是可能生活也没有很好。所以我觉得我生命的一个很重要的转捩点是，有一天我真的到谷底的时候，我那时候刚搬去新家住的房子，但是我已经是一个人了。然后有一天我就觉得，然后财务有问题，又写不出歌来，然后婚姻有问题，然后所有人都离开我，然后小孩。我就没有办法一个人带嘛，就让他回老家，我妈妈在带。然后后来有一天，我记得，因为那个时候，我每天都一个人回家，然后晚上睡不着，然后那时候我什么都看不下去，我只身边只剩一本，佛书。有一天我就一直重复的在看那本佛书，是讲禅的，奥修的一本书。然后他说了一件我觉得我生命最重要转捩点，就是说人。要为自己的一切负责任。今天我之所以会被逼到只剩一个人在家里，不是我太太害我的，也不是公司害我，也不是世界害我的，
也不是我爸爸妈妈害我的，是我选择的。然后那之前我一直在埋怨我的环境，我一直觉得，哎，因为你弄到我不能写歌，因为公司你没有管好，因为什么什么。那一刻我就在黑夜里，我灯关了，然后我就看着自己，然后我觉得我也没有别的地方可以逃了，然后也没有人可以怪了。然后那一刻我才跟自己说，嗯，是你今天的这一切是你自己选择的结果，嗯，因为只有你承认是自己选择的，你才有能力去改变，因为责任在你手上嘛。如果你把责任给了别人，你就等别人来改变，你就等着别人来决定你的命运。所以我想我后面的很多东西都是那一个晚上的那一个心理的转捩点开始吧。就在我决定负责任之后，我突然发现我所有的东西在那一刻开始改变。好，钱没钱，好，我们来想办法。你那时候是没钱没到什么地步？钱没到，有一天我出去，口袋只剩20块、okay. 我要吃打油还是吃饭呢？而且20块是我还欠着很多很多钱的状态。那些大部分是什么？是什么债务？房贷啊，还是什么？也不是房贷，就是那时候我们还是投资就是想做唱片公司嘛，然后自己就组了一班人，然后就请了人进来，然后就欠薪水，然后因为薪水欠了，我们就去借钱来还那个薪水，周转不灵的状况。所以我觉得人的心是决定一切的东西。所以到后来我发现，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前几年我写过，你知道掌心，摊开你的掌心的填词人王一中吗？你认识他吗？我也听过。对，一个很奇怪的人，先不去哪里我会跑出来很奇怪的一个人，很就是很奇怪的人，然后出来好像你们不懂他在哪里、啊、他幽灵般的出来，然后幽灵般的消失OK， 然后他讲话也是然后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掌心我写的就是很奇怪的，你认识他你就就是每个人有很特别的生活方式。对对对，那他很特别，他就拿着一本小册子，他会遇到我人就叫，哎，你写两行字给我、哦、我那个时候写了字给他是心不难人难，人不难，没有，事不难人难，人不难心难，然后后来我觉得就那个晚上过后，有一天我突然发现你的思维要往正方向去想，因为你的身边的一切是跟着你心走的，所以当我有很多不难的时候我就很难，所以我现在常常跟自己说正面思考，心好，人就好，人好事就好。那很奇怪，你心正了，你就会去做正确的决定，你会找对人合作，你会做对的选择，然后你从选对的食物开始，做对的生活作息，然后这个东西会延续到你身边所有的事情。然后我应该就是在那个关口这样站起来，然后好，没钱想办法找钱，然后我现在怎么办？好，要做其他歌手做不起来，好吧，我来做自己，然后现在我要写歌好，做不下去了，我身边还有谁可以帮我，我就去找这个人来帮我，找能帮你的人来帮你，然后就这样子，然后就做了桃花朵朵开出来，然后我每一场演出我都要做好它，我做好我的每一个当下的东西，对，然后然后我记得有一个晚上我突然问自己，如果在那个时候，而且我那时候问自己的东西我其实基本上都做到了，现在剩下第三个没做，就是如果我现在可以得到任何东西我要做什么。其实不是三个是两个，第一个是我想要去让我要拍电影，那是2003-2004我忘记了，是那个时候的事情，然后我要去流浪，很奇怪，但是我又知道说我如果要去拍电影或流浪的话，我首先必须先把我的债务还完，我必须把我的家人跟生活照顾好。那很奇怪，我心里这样想，我现在就在完成这件事情，然后我也拍了电影了，虽然拍电影的过程很辛苦，然后我差不多要照顾好
自己的财务状况，然后家人照顾好了，好了，这样我就可以心无旁焉的流浪，带着包包去流浪，然后住进最贵的酒店。流浪还要住最贵的酒店？当然啦。那你想流浪的地方是哪里啊？都可以啦，就是去走走了，想要自己去走走跟看一看。嗯，那你会想你的小孩也会像你吗？不会，我没有想那么多。嗯，因为通常他们会说有一些什么遗传因子的，这个爸爸爱表演，然后可能小孩也爱表演。我觉得应该这样看吧。嗯，你会发现你的孩子身上，因为我只有一个啦，你有三个、两个，两个。 OK OK、再做一个嘛，再做一个嘛、不是，再生一个嘛。我现在只有一个小孩，那你会从他身上看到妈妈的影子跟爸爸的影子。嗯，然后然后他有自己他上辈子带来的他自己的脾性，有吧？你自己观察一下，一定有。有。对，然后我觉得像我的部分都很糟糕的。不会不会。他选比较糟糕的部分来像。然后他其实给我很多启示，就是有一些启示也是他给我，比如说他很倔强，小时候他有时候他穿衣服穿不到，他不要人家帮他。嗯。你去碰他就很亮，然后好啊，但是我看他觉得他很可笑，但是我突然发现我自己是一模一样的。我在做我的，旁边的摄影在笑，我觉得他自己也是这样。我在做我的创作的时候，有时候也是这样子的。你被切，被切的时候就不让人家来帮我。嗯，然后我就看到这个东西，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启示耶。我那之后我做事情，我就会打开一些地方，当然也要有时候也会很霸道，但是就会我就会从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嗯、然后我不会想到他像我了。改不了的啦，就像我也不是很像我爸爸，我也不太像我妈妈。对啊，我觉得我女儿有一天呢会长成自己的样子，她自己的喜欢啊，那有一天也会明白她爸爸是哪里好，哪里不好。然后没有，我没有一个人是完美的人，所以再好的父母也有缺陷。然后她再好的父母给你最完整的爱，一定有伤害在里面，你看不到而已。所以不要去怪任何人。你自己要为自己负责任。嗯，这样讲把责任推光了。好的，那今天呢我们也聊了很多阿牛对自己小孩或者是对自己曾经过去的一些看法，也非常感谢他非常坦白的跟我们讲了。那今天同样我们也选一首歌，阿牛自己本身的歌，来代表这个阶段性的阿牛。不如我选一首歌我还没发表的吧。嗯，就是我20岁的时候写了一首歌叫二十岁的告白。30岁的时候我写了一首歌叫，你有没有，你去有时候广告打有没有什么什么什么多少钱 plus plus。 嗯，对，我写了一首歌给自己的30岁叫30 plus plus plus。有的事没有想象中的简单，有的事做起来没那么难，有的人当你了解他，你已经错过他。我的存在让这个世界更糟，还是让这个世界变更好？还是想太多，我没那么重要。这个世界一半是天黑的时候，另一边是白天。有的事你明明不懂要装懂，有时候心里清楚却要装糊涂。追逐多少的梦，多少的喜欢，让我拥有了一切，那又怎么样？如果多年以后回过头，会不会后悔？那时候你还会像现在这样的爱我吗？那时候你还会像现在这样的爱我吗？追逐多少的梦，多少的喜欢，让我拥有了一切，那又怎么样？
多年以后回过头，会不会后悔那时候我的梦和追求是什么？那时候我还有梦和追求和喜欢吗？有的事本来就没有那么简单，很多事做起来其实也不难。有的人你拥有他，不如你好好爱他。我的存在让这个世界更糟，还是让这个世界变更好？不如去吹吹风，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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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我们去吹吹风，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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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